韩国影帝专业户柳亚仁因涉嫌吸毒，事业已经全面停摆。根据韩媒透露，警方已经掌握了柳亚仁的吸毒证据，资料多达10000张，光是想想就觉得不寒而栗。柳亚仁2021年光注射就高达73次，这样频繁的注射，身边人根本不可能完全不知情，所以有韩国网友要求调查他的朋友。而最新情况是，本周警方将开始对柳亚仁经纪公司育儿的职员以及周围人进行调查了。这一下子波及面就扩大了。要知道育儿娱乐旗下的艺人不少，除了柳亚仁，还有宋慧乔、朴炯植、安恩珍、金大明等明星艺人。首当其冲的就是宋慧乔，因为柳亚仁是她的闺中好友，两人公开互动都有很多次。当年宋慧乔离婚，柳亚仁还晒合影力挺女方，而安恩珍则刚跟柳亚仁合作了新作《末日愚者》，同时还以同门师兄妹为噱头官宣。没想到后续柳亚仁就爆出了丑闻，